的歌我都会唱，他的歌还是很好听哦。他今天出了一首新歌叫做见习爱情，是吧？见习爱情，然后是一个网剧的主题曲，是一个网剧的插曲，然后大家可以在音乐平台去搜索冯提莫或者搜索见习爱情哦，记得一键三连，评论转发，然后还有点赞哟，收藏哦。那首歌还是挺好听的，就是非常俏皮古灵精怪的一首歌哈。我数三二一，然后我睁开眼睛看到的第一个歌曲名字我就唱给你们当晚安歌曲，好不好？来吧，准备啊，三二一，我看哎，第一首歌是见习爱情，我去，那这个估计他们没有放慢走，因为这个是今天的新歌。是的，我看一下，哎有哎，是在那个在线有，糟了，我不会唱吧？你们点这个歌有点为难我，因为我这个录了好久，我自己可能都有点不会了。我试一下啊，试一下，你们新歌首唱吗？别急啊，我先找找掉。完了，我这真的调调有点忘了，因为这个是好久好久之前了，你知道吗？在我手术前录的了，我的天啊！这原来就是爱情，像化妆蝴蝶，像假装遇见你，温柔不是淘气，心甜如蜜，美若花镜。是的，我偷偷住爱情，藏满了眼底，依然会牵挂你，就用今生苦恋练就你迷人的江湖气。你宛若爱情，如诗如梦如风景，如人间无双，天长地久很动心。君偏拂过铜铃，只想三生有幸，樱花落尽。你宛若心境，又想又闹又放晴，天下的快乐想你念你真心喜。余生似水柔情，你惹了我清静，天涯偷心。你们待会儿去对比一下是不是这样唱的，我有可能唱的有一些旋律不大对，你们待会儿去听一下，听一下那个原唱冯提莫是不是这样唱的。这原来就是爱情，像幻城蝴蝶，像假装遇见你，温柔不是淘气，心甜如蜜，我美若花季。是的，我投注入爱情，飘进了眼底，依然很牵挂你，就用今生苦恋练就迷人的江湖气。你宛若爱情，如诗如梦如风景，如人间无双，地久天长很动心。君偏拂过铜铃，只想三生有幸，樱花落尽。你宛若心境，又笑又闹又放晴，天下的快乐想你念你真心喜。许生似水柔情，你惹了我清静，天涯同行。有一个姑娘细细嫩嫩不一样，给一个微笑长街十里皆芬芳，世间怎能负一对天下无双，江湖不再好闻不想闯荡。有一个姑娘贪恋风波的模样，像落下花瓣邂逅流水盼天长，爱情住着的地方开门见山，有一个人好喜欢。你宛若爱情，如诗如梦如风景，如天下无双，地久天长很动心。轻片拂过铜铃，只想三生有幸，樱花落尽。你宛若心境，又笑又闹又放晴，天下的快乐想你念你真心喜。余生似水柔情，你惹了我清静，天涯同行。哎呦，是的是的是的，甲状腺是嘎了嘎了，已经嘎掉了。没有，我今天就是因为生气，然后就多玩了一会儿游戏，你知道吗？在这调设备调了一个多小时，在那给我搞得生气了。感谢蜻蜓飞舞送的浪漫满屋，谢谢蜻蜓飞舞的浪漫满屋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，谢谢大家的陪伴。你们这陪的太久了，还好今天是周末，是不是周末？是，这是不是周末？现在哦，已经哎，现在已经周一了，已经周一了，你们也嘎嘎熬夜。
对，刚刚那首歌是冯提莫的新歌哈。冯提莫是我的妹妹，是我的妹妹，长得跟我有点像，是吧？大家要多多支持一下她。她的《见习爱情》已经上线了，是网剧，我看一下，你们知道是哪个网剧的主题曲吗？看一下，是《蓝玉七星》的主题曲哦，还不是插曲，是主题曲哦。大家也可以看这个网剧，然后呢，里面就能听到冯提莫的声音哦。大家可以在音乐平台酷狗、酷我、QQ 音乐搜索《见习爱情》或者冯提莫，就可以找到这首歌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多多点赞和评论哦。酷狗可以搜到，我刚刚就是在酷狗搜到。